继普吉岛沉船47人遇难之后，根据美媒7月20日消息，一艘游览船于当地时间7月19日在美国密苏里州州盐湖沉没，目前已证实8人死亡。事发时，船上载有数十人，船上还有孩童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当船沉没之时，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很多人说跳水，那是肯定的，前提救生衣非常有必要，但是很多时候你很可能找不到救生衣，因为慌乱，因为紧急，或者因为其他什么的，反正这种情况太多了。那么当你非常慌乱的跳入水中时，没有救生衣时怎么办？教你一招，脱衣服做浮带。是的，你没看错，脱衣服做浮带。具体方法为：要在踩水的状态下进行如下活动：用皮带、领带或手帕将衣服的2个手腕部分或裤子的裤脚部分紧紧夹住，然后将衣服从后往前猛地一甩，使其充气。为了不让空气漏掉，用手抓住衣服下部，或者用腿夹住，然后将它连接在皮带上，使它朝上漂浮。如果用裤子做浮带，将身子卧在浮带上，采用蛙泳是比较省力的。如果穿着裙子，不要把它脱下来，要使裙子下摆飘到水面上，并尽力使其内侧充气。看到了没？学习了没？不用谢我叫雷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